这个夏天怎么能不户外旅游呢？一年四季啊，我最期待夏天，毕竟很多的美景只能在夏天才能欣赏到。但是呢，也存在一个困扰，就是天气太热，无论是世界哪个角落，都避免不了车内会像蒸笼一样闷热和滚烫。还好我的搭档配备了夏日神车移动空调房非凡 F7， 每次啊他都提前通过车载 APP 远程启动空调，这样无论在什么地方、什么时间，只要打开车门，那一瞬间啊凉意来袭，再也不用在烈日苦等空调慢慢变冷，还要忍受烫手的座椅和方向盘啦。长途跋涉，谁还没有累的时候呢？但是有了非凡 F7啊，疲惫感瞬间被秒成渣，一键启动小七模式，座椅按摩自动开启，那感觉啊就像专业按摩师在给你做全身放松，旅途中的疲惫不存在的。当然，非凡 F7还配备了科技电子屏，无聊的时候追剧、玩游戏，让身心都能同时得到放松，时间嗖的一下就过去了，让疲惫的旅途啊充满小惊喜。所以这个夏天就让非凡 F7这位低耗能又舒适的旅途管家陪伴你吧，一起逃离炎炎夏日，去世界每一个角落寻找属于你的清凉与美好。